我这一次去爬山的经历。这一次呢，我爬的是一个单趟 3.5 公里，然后来回7公里的路程。这一次爬的山叫做石梦谷，石梦谷。好，那这次爬的山石梦谷呢，其实蛮多非常多的陡坡呢。登山的部分，进入登山口的话，就是还蛮难找的。希望可以透过这支影片，然后协助大家可以找到就是真正的登山入口。虽然没有非常的明确啦，那有一些地标也不是很精准哦。这是一个好像还蛮冷门的山，那也希望就是有机会可以帮助到所有看影片的朋友们。如果你有机会要去石梦谷的话，可以透过这支影片找到更多的方向。那我们就去看那一天的行程吧。早上8:30，我们在古坑休息站。等一下要去石梦谷爬山。这是一个6个小时的站，6个小时，没错。他在敷衍你，你没有？请问我们在哪里？好好表现。石梦谷。为什么是我？那你知道路口在哪里吗？我也不晓得，我们第一次来。那这样怎么上去？第一次来。Hello。只好大家来找一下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那我回走。不然。我会这边耗一个星期，回去。我比较好奇他们两个有没有结论呢？这边看起来就是个玩水的地方。对啊，好适合玩水的地方哦。对啊，我留在这好了。今天就到这边结束了。对。哎、欸，到了这边吗？而且这是虫，萤火虫吗？好可爱哦。对，轻量级装备。轻量级装备，我们这是业余的、啊。我最业余，我连杆子都没有。有啦，那个人借你专业的，他借你专业的。热了，这是专业级装备。现在这里是石梦谷的步道入口。吊桥超美，现在爬到石梦谷第一 K， 已经喘成这样。刚刚前面超陡，带你们去看一下，累爆！我说实话，想爬山，先去健身房一趟。这个是刚刚的无限陡坡，大概有10个以上吧，累爆我。但是风景很好，所以爬这种根本没有人爬的山是一个不明智的决定。但是后面超美，当。然后我的伙伴们还在后面，因为我自己先抵达 1K 了，累爆，外套已经脱了，衣服已经湿了。等一下上面应该还有更漂亮的，累爆，才1000呢，不要哭。来往爱玉该有多好，真的。这里面有爱玉，独立山上面有爱玉，真的、哦。我那时候爬到一半爬不上去，就说爱玉爱玉爱玉，然后就爬上。可是这里山上没有。
里晚上谁敢走啊？我们已经走了一点多少啊？一点二了吗？没有看到哎。告告。加油！有啦，老神在上，好不好？拍一下，拍一下。再过个0.5K就可以看到情人谷，情人谷的瀑布，听说超美，而且看到后面整片树林超美的，很像宫崎骏的画面。但是我刚刚超惨的，就是脚直接踩进泥泞里，所以整个白鞋全黑。GG，嘿，换你了。快木超香，我们到了情人谷，情人谷的瀑布，这里叫什么狼狼什么狼嚎，不知道这个名称呢，狼嚎谷嗷，是这个名字吗？超美，快的找到瀑布，好美！看你，我等一下要爬上去到这个地方拍照，应该不会太滑吧？我爬上来了，超美的啦！瀑布内，瀑布洞里，瀑布洞里，我不行了，太美了。
可以帮助到各位。那如果你喜欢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按个赞，在底下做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